明年中华民国建国100年，因为有特殊的意义，所以各县市呢都纷纷要举办这所谓的迎曙光的活动，而且是扩大举办，包括了在日月潭和兰屿呢也首度加入迎曙光的活动。而且旅游业者更酷了，打出只要1099元就可以带大家到阿里山跨年追日。太阳要出来了，应该是哇塞，追百年日光，全台八大景点大拼场，兰屿日月潭首度加入迎曙光列车，从6:33兰屿打头阵，升起台湾第一道曙光，6:35台东垦丁再接棒，紧接着日月潭阿里山雪霸东北角，从台湾角到台湾头，全都有一系列的追日活动。上阿里山看日出，一个人更是喊出1099元的超低价。台北的东北角到甚至到垦丁大街，不管是在山上还是在海边，其实我们都希望能够让大家看到第一百年的第一道曙光。10条追日行程，上山下海，只要你有体力，让你从夜晚玩到晚上。垦丁还有烟火音乐会陪你狂欢看日出，想要浪漫点还能搭客运上清境。等日出的同时，我们请草原把这个杨妹妹放出来在草原上，那配合着所有参与的贵宾一起看日出。不管你是让杨妹妹陪你数星星看日出，还是到东北角吹海风，一人价从699元到1299元全都有。全台活动满档，不怕你无聊，只怕你体力不够好。